好，咱要先来关心的是2023年亚洲药学会双年会伫台湾举办，这回总共有24个国家，超过3000个药师来参加。也毋过，其实在外界上关心的是这个卫福部处长王必胜，伊批评台北市长蒋万安禁止高端的流感疫苗入去校园内底。今仔日王必胜是搁一再一班来强调讲，注疫苗是甲咱健康有关系的代志，所以呼吁讲应该爱用理性甲科学的态度来看待。2023亚洲药学会双年会伫23年了，再一遍伫台湾举办。总统蔡英文到场致辞，欢迎来自24个国家超过3000位药师来台参加。Pharmacists indeed can help. We all need the support of pharmacists, whether during or after the pandemic. Only with their support can we make our public health systems more resilient and secure. 负责主办的药师工会全联会理事长黄金顺，最近被推荐列入民进党无分区立委候选人名单，争取以药师代表的身份加入国会。黄金顺也表达家己真有意愿，希望药界在国会有一席不分区的立委。我想药界推我的专业性、协调力、论述能力、国际观，还有对整个党的忠诚度，我都具备。受邀参加的卫福部处长王必胜，互人问到讲，政治案伫咧 FB 发文，再一遍针对着台北市长蒋万安禁止高端流感疫苗进入校园的决定，批评是替学生囡仔做政治操作的工具，互人真遗憾。像施打疫苗这样子，是一个跟民众他的这个健康还有生命安全有关的事情，应该用科学跟理性来看待它。我想中央政府有责任，地方政府也有责任。卫福部长谢世环表示，所有提供给民众的疫苗拢是符合资格，不希望因为特殊的原因造成注疫苗的进度落后。同时讲，目前公费疫苗注射率，台北市伫咧65岁以上的士大人、学龄前的囡仔，一个学生甲医护人员的注射率，拢比全国的注射率较低。记者综合报道。